情之所钟者，无惧生，无惧死。世间万物，唯情无私。我不懂天的情。来看一看。哎呀，可爱的小猴子，来看看石头。顺着自己心里。姑娘，算一卦吧。姑娘，你这命格当真霸道，就我坐在你对面我都害怕呀。为什么？但是姑娘也无需多虑，西北方依山傍水，有花有树，便是你的归宿，去吧。真好。姑娘是有大造化的人，命中注定会有贵人相伴，这个人很快就会出现在你身边。就算我不知道时光的剑如何，好漂亮，命运的好美啊，如何挂英雄如何别神话，荆棘给我的成长，我要压你眼睛那么好看，像装满豆芽的星星一样。你的眼睛漂亮的像装满了星光的夜空一样。我不懂眼的迁徙。神尊，神尊，你怎么来了？神尊真的不能再去凡间了，你不能妄自干预凡间事，不能随意影响凡人寿数，否则这于他不利，你自然也会受到反噬。走吧。神尊慢走，神尊别乱跑啊。无所畏惧，参不透命运背离我的初心，生死往来如浮萍。你们这么多人欺负一个少爷，要不要脸？你是哪门哪派的丫头？可知此举是要与我宗门为敌？我姓陆名琼，字招摇，别怕现在记不下，以后自会有整个江湖让你们记住。英雄如何别神话，荆棘给我的成长，我要押还给他。神尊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退下。神尊，你不能这样，你难道忘了小仙的话了吗？这是机遇，也是他的机缘，一旦能成功渡劫，六腑明，丹田开，九窍通，击鼓重塑，涅槃重生，神魂归位，魔气自散。我不懂眼的迁徙，雨的忧郁，好漂亮的人啊。孤寂寻着自己心意，一步一步向前走去，上情惬意，我虽带来新的生机，我担得起，无所畏惧。看不透命运，夜神是一个值得托付的。我想当一个真真正正的人，不如你去赴凌渊转转，说不定会有机缘助你化形。我拼上所有，换心中无虑，我观湛江所向披靡。就算我不知道夜神何时若为此人有何代价，论你心之所向，九死不悔。他已入魔，魔君夺舍失败，但却将最后一丝魔力注入在他身体之内。我求求你救救他吧，我愿为父日后绝不会再生事。难道你要因小失大而疑祸苍生吗？守住真理，重塑金石肉胎，送去下界渡劫，便有机会可以除去他身上的魔气，
枝桠如何？可惜魔君准备进犯，魔伤了自己，我天界，我天界该如何保全圣子？可现在不救他，便来不及了。启禀天君，此女不死，魔气不散。死日后，我恰是斗转星移，一次自己将尽之事。我就这一次对不起你。未绝魔族之念，我再百次千次。他应闪避诀，臣附议。循着自己心意，我不信。一步一步向前走去，上情写意。即刻行刑！来信的生机，我担得起，无所畏惧。神尊，从何去吧？此去人间，背离我的初心，生死往来如浮萍。神尊，拼上所有。唤心中何事惊慌？我观斩将是生劫到了。纵魔山路是一宿，其心邪，其行恶，得而必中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在天宫里待着，快走！就在这里等，等着他生，或者是死。死命，若让他离开一步，那你试问天尊。就算我不知道，我想当一个真真正正的人，我想有一个名字。没有些人跟妖才比，人妖本就是我偏要试试。你的眼睛漂亮的像装满了星光的夜空一样。此女不死，魔气未绝魔族之念，他应闪避诀。臣附议。他那能逼死你，不恨你？我不信。这已经是我世上最好的人了。天是道，魔亦是道，和我一起弃天成魔，将这虚伪无情的世间万物，通通都打败。启禀天君，向灵界方向魔气肆意。伏灵渊开启之日，就是魔君一统六界之时。我要杀你，你要杀我，没有别人参与。若天地为难，都说外面的人不欢迎我，说我们是二位女人都是坏蛋，但你没有把我当成坏蛋。错过了太多，那些旧人旧事都会烟消云散。望留下。既然你肚子这么愿意叫，那以后不如就叫你姑姑吧。